预言一词，时常挂在人们嘴边。这个名称从何而来呢？答案是庄子的预言篇目首创了这个词语。而庄子全书共有预言200多则。庄子家境贫苦，去见魏惠王都是穿着补丁衣服，踏着自己编织的草鞋去的。这样的他自然会关爱劳动人民，预言中也常有对能工巧匠们的赞美。著名的庖丁解牛描述庖丁为梁惠王宰牛的情景，由于他对牛的骨架结构了然于心，所以他手接触的地方、肩膀倚靠的地方、脚踩的地方、膝盖顶的地方都会发出皮骨分离噼里啪啦的声音，进刀时霍霍的，既符合舞蹈的节拍又符合乐器的节奏。借着庖丁熟练宰牛的动作，庄子告诉了我们掌握事物的规律，办事就能得心应手的道理。而运金如风的故事讲述宋国有个人鼻尖上沾了一个薄如苍蝇翅膀的白点泥浆，请名叫石的工匠用斧头把泥浆削去。工匠石挥动斧子，只听见一阵风响，手起斧落，泥浆就削得干干净净，彼此没有丝毫损伤。庄子对工匠石运用斧头的技能多么赞赏，甚至连一些身体有缺陷备受歧视的鸡人，庄子也温情地发掘他们的精神美，像是凤盎大影睡齐桓公，桓公悦之，而是全人齐斗尖尖。说一个脖颈上长着像坛子一般大影瘤的人到齐桓公那里去游说，桓公听了很高兴，很喜欢他，再去看那些身体健全的人，反而觉得他们脖颈太瘦小难看了。而作为浪漫主义文学的典范，庄子预言还焕发着奇幻光彩，譬如逍遥游中，鹏之背不知其几千里也，怒而飞，其翼若垂天之云，说鹏的脊背不知道有几千里长，当它震动翅膀奋起直飞的时候，翅膀就好像挂在天边的云彩。蝉和小斑鸠讥笑鹏说，我们奋力而飞，碰到榆树和檀树就停止，有时飞不上去，坐在地上就是了，何必要飞90000里到南海去呢？庄子用多么浪漫的想象去讽刺目光短浅的人不会理解志向高远者的追求呀。而混沌开窍的故事中，混沌被想象成了一种没有七窍的怪物，南海帝叔和北海帝忽好心好意帮他凿了七窍，没想到七窍全凿通时，混沌反而倒地而亡了，又是在奇幻中寄托天道无为，不能把主观愿望强加于客观事物的哲理了。作为主张无为的道家学派的重要代表人物，庄子的生活态度十分放达，连妻子去世时他都能边削瓦盆边唱歌，认为人最初本来就没有生命，有了身体才有了生命，而死去不过是又恢复到没有生命的状态，就像春夏秋冬往复循环一样。而庄子预言自然也不免流露出顺应自然的思想境界。庄周梦蝶中说，庄子梦见自己变成一只栩栩如生的蝴蝶，无比愉快惬意，完全忘了自己本是庄周，突然醒来才知自己是庄周，只是说到底是庄周梦中变成了蝴蝶呢，还是蝴蝶梦中变成了庄周？这则关于物我皆忘，认为自然万物最后都要合而为一的哲理预言，会不会有些过于深奥？浪漫哲思的庄子预言有些晦涩难懂吧？下个视频的韩非子预言会有很多熟悉易懂的老朋友哦，还不速速抢金币。